第一章总则。第一条，本规则依发展观光条例（以下简称本条例）第66条第四项规定订定之。第二条，观光游乐业之管理，除法令另有规定外，适用本规则之规定。第三条，本规则所称观光游乐业，指经主管机关核准经营观光游乐设施之盈利事业。第四条，本规则所称观光游乐设施，指在风景特定区或观光地区提供观光旅客休闲、游乐之设施。第五条，观光游乐业之主管机关，在中央为交通部，在直辖市为直辖市政府，在县、市、卫县、市政府。观光游乐业之设立、发照、检查、辅导、奖励、处罚与监督管理事项，属重大投资案件者，由交通部委任交通部观光局执行之，并将委任事项及法规依据公告之，并刊登于政府公报或新闻纸。前项执行事项，非属重大投资案件者，除本条例或本规则另有规定外，由地方主管机关办理之。第二章，观光游乐业之设立发照。第六条，观光游乐业经营之观光游乐设施，应符合区域计划法、都市计划法及其他相关法令之规定，并以主管机关核定之兴办事业计划为限。第七条，观光游乐业申请筹设面积不得小于2公顷，但其他法令另有规定者，或直辖市、县市政府依其自治权限另定者，从其规定。观光游乐业筹设申请案件之主管机关，区分如下。一、符合本条例第35条第三项所称之重大投资案件者，由交通部观光局受理、核准、发照。二、非属前款规定者，由地方主管机关受理、核准、发照。第八条，前条所称重大投资案件，系指申请筹设面积，符合下列条件之一者。一、位于都市土地，达5公顷以上。二、位于非都市土地，达10公顷以上。第九条，经营观光游乐业，应备具下列文件，向主管机关申请筹设，其有适用本条例第47条规定必要者，得一并提出申请，经核准筹设后，报交通部核定。一、观光游乐业筹设申请书。二、发起人名册或董事、监察人名册。三、公司章程或发起人会议记录。四、兴办事业计划。五、最近3个月内核发之土地登记誊本、土地使用权利证明文件及土地使用分区证明。六、地级图誊本、应遮色标明申请范围。主管机关为审查观光游乐业申请筹设案件，得设置审查小组。前项观光游乐业筹设案件审查小组组成，应备文件格式及审查作业方式，由交通部观光局另定之。本规则中华民国92年1月1日发布生效前，以经营观光游乐业务为目的，经依法核准计划，尚未经依法核准经营者，
得于本规则中华民国103年7月25日修正施行之日起2个月内，依第一项规定申请筹设免付新办事业计划，借其未申请筹设者，原计划之核准失其效力，应重新减负新办事业计划，使得依第一项规定申请筹设。第十条，主管机关于受理观光游乐业申请筹设案件后，应于60日内作成审查结论，并通知申请人及付之有关机关。但情形特殊需延展审查期间者，其延展以50日为限，并应通知申请人。前项审查有应补正事项者，应限期通知申请人补正，其补正时间不计入前项所定之审查期间。申请人借其未补正或未补正完备者，应驳回其申请。申请人于前项补正期间届满前，得续明理由申请延展或撤回案件，借其未申请延展、撤回或理由不充分者，主管机关应驳回其申请。第十一条，经核准筹设之观光游乐业，依法应办理土地使用变更、环境影响评估或水土保持处理与维护者，申请人应于核准筹设1年内，依区域计划法、都市计划法、环境影响评估法、水土保持法及其他相关法令规定，向该管主管机关提出申请，借其未提出申请者，筹设之核准失其效力。但有正当事由者，得续明理由，于其间届满前向主管机关申请延展。前项之延展，以2次为限，每次延展不得超过6个月，借其未申请者，筹设之核准失其效力。第一项之申请，经该管主管机关认定不应开发或不予核可者，筹设之核准失其效力。第十二条，依前条规定办理土地使用变更、环境影响评估或水土保持处理与维护者，经该管主管机关核准后，应于3个月内，依核定内容修正新办事业计划相关书件，并制作定稿本，申请主管机关核定。申请人依法不需办理前项作业者，主管机关得同时办理核准筹设或同意变更及核定新办事业计划定稿本。第十三条，经核准筹设之观光游乐业，应自主管机关核定新办事业计划定稿本后3个月内，依法办妥公司登记，并备具下列文件，报请主管机关备查。一、公司登记证明文件。二、董事、监察人、经理人名册。前项登记事项变更时，应于办妥公司登记变更后30日内，报请主管机关备查。第十四条，经核准筹设之观光游乐业，不需办理土地使用变更、环境影响评估、水土保持处理与维护或整地排水计划者，或依法办理土地使用变更、环境影响评估、水土保持处理与维护或整地排水计划，经该管主管机关核准或取得完工证明者，应于1年内向当地建筑主管机关申请建筑执照，依法新建，借其未依法新建者，筹设之核准失其效力。前项期间，如有正当理由者，得续明理由，于其间届满前向主管机关申请延展。延展以2次为限，每次不得逾1年，借其未依法开始兴建者，筹设之核准失其效力。第十五条，
观光游乐业应依核定之兴办事业计划兴建，于兴建前或兴建中变更原兴办事业计划时，应备其变更计划图说及有关文件，报请主管机关核准。前项应备变更计划图说及有关文件格式、审查作业方式，由交通部观光局另定之。变更后之设置规模符合第八条第一款规定者，由交通部观光局受理核准。观光游乐业营业后，变更原兴办事业计划时，准用前二项之规定。第十五之一条，观光游乐业兴办事业计划之核定及其原筹设之核准，有下列情事之一者，失其效力。一、为依核定计划兴建，经主管机关限期一年内提出申请变更新办事业计划，借其未提出申请变更、延展或申请案经主管机关驳回其申请延展，因续名未能于期限内申请之理由，延展之期间每次不得超过一年，并以二次为限。二、土地主管机关核发之开发许可失效。前项第一款规定情形，属申请筹设面积范围扩大之变更者，仅就该兴办事业计划核定变更部分，失其效力。第十五之二条，经核准筹设或核定兴办事业计划之观光游乐业，于取得观光游乐业执照前营业者，主管机关应即限其改善，借其未改善者，主管机关应废止其筹设之核准及兴办事业计划之核定。第十六条，观光游乐业于兴建前或兴建中转让他人，应备具下列文件，向主管机关申请核准。一、契约书影本。二、转让人之股东会议事录或股东同意书。三、受让人之经营管理计划。四、其他相关文件。观光游乐业除前项情形外，原申请公司于兴建前或兴建中经解散、撤销或废止公司登记者，其筹设之核准及兴办事业计划之核定即失其效力。第十七条，观光游乐业于兴建完工后，应备具下列文件，申请主管机关邀请相关主管机关检查合格，并发给观光游乐业执照后，使得营业。一、观光游乐业执照申请书。二、核准筹设及核定兴办事业计划文件影本。三、建筑物使用执照或相关合法证明文件影本。四、观光游乐设施地级套绘图及观光游乐设施安全检查合格证明文件。五、责任保险契约影本。六、公司登记证明文件。七、观光游乐业基本资料表。兴办事业计划采分期、分区方式者，得于该分期、分区之观光游乐设施兴建完工后，依前项规定申请查验，符合规定者，发给该期或该区之观光游乐业执照，先行营业。地方主管机关核发观光游乐业执照时，应付之交通部观光局。第三章，观光游乐业之经营管理。第十八条，观光游乐业应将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悬挂于入口明显处所。
前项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由主管机关并同观光游乐业执照发给之。观光游乐业受停止营业或废止执照之处分者，自处分书送达之日起二个月内，应缴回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未依前项规定缴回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者，该应缴回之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由主管机关公告注销，不得继续使用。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形式如附图，其形式经本规则修正变更者，自该修正施行之日起三个月内，观光游乐业应缴回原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并申请换发，未缴回者，该应缴回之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由主管机关公告注销，不得继续使用。第十八之一条，观光游乐业依前条规定，取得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后，得配合园区入口明显处所数量、被拒申请书，向原核发执照主管机关申请增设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第十九条，观光游乐业之营业时间、收费、服务项目、游园及观光游乐设施使用须知、保养或维修项目，应依其性质分别公告于售票处、进口处、设有网站者之网页及其他事当明显处所。变更时，一同。观光游乐业之营业时间、收费、服务项目及观光游乐设施保养或维修期间达30日以上者，应报请地方主管机关备查。变更时，一同。地方主管机关为前项备查时，应付之交通部观光局。第二十条，观光游乐业应投保责任保险，其保险范围及最低保险金额如下。一、每一个人身体伤亡，新台币200万元。二、每一事故身体伤亡，新台币1000万元。三、每一事故财产损失，新台币200万元。四、保险期间总保险金额，新台币2400万元。观光游乐业应将每年度投保之责任保险证明文件，报请地方主管机关备查。地方主管机关为前项备查时，应付之交通部观光局。第二十一条，观光游乐业营业后，因公司登记事项变更或其他事由，至观光游乐业执照记载事项有变更之必要时，应于办妥公司登记变更或该其他事由发生之日起15日内，备具下列文件，向主管机关申请变更，并换发观光游乐业执照。一、观光游乐业执照变更申请书。二、公司登记证明文件。三、原领观光游乐业执照。四、其他相关证明文件。观光游乐业名称变更时，除依前项规定办理外，并应减负原领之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办理换发。第二十二条，观光游乐业对外宣传或广告之服务标章或名称，应报请地方主管机关备查，使得对外宣传或广告。其变更时，一同。地方主管机关为前项备查时，
应付之交通部观光局。第23条，观光游乐业经营之观光游乐设施除全部出租、委托经营或转让外，不得分割出租、委托经营或转让。但经主管机关同意者，不在此限。观光游乐业将经营之观光游乐设施全部出租、委托经营或转让他人经营时，应由双方当事人备具下列文件，向主管机关申请核准。一、契约书影本。二、出租人、委托经营人或转让人之股东会议事录或股东同意书。三、承租人、受委托经营人或受让人之经营管理计划。四、其他相关文件。前项申请案件经核准后，承租人、受委托经营人或受让人应于二个月内依法办妥公司设立登记或变更登记，并由双方当事人备具下列文件，申请主管机关发给观光游乐业执照。一、观光游乐业执照申请书。二、原领观光游乐业执照。三、承租人、受委托经营人或受让人之公司登记证明文件。第三项锁定期间，如有正当事由，其承租人、受委托经营人或受让人得申请延展二个月，并以一次为限。第24条，观光游乐业经营之观光游乐设施经法院拍卖或经债权人依法承受者，其买受人或承受人申请继续经营观光游乐业时，应于拍定受让后减负不动产权利移转证书及所有权证明文件，准用关于筹设之有关规定，申请主管机关办理筹设及发照。第三人因向买受人或承受人受让或受托经营观光游乐业者，一同前项申请案件，其观光游乐设施未变更使用者，适用原筹设施之法令审核。但变更使用者，适用申请时之法令。第25条，观光游乐业暂停营业一个月以上者，应于15日内备具股东会议事录或股东同意书，并详述理由，报请地方主管机关备查。前项申请暂停营业期间，最长不得超过一年。其有正当理由者，得申请延展一次，期间以一年为限，并应于期间届满前15日内提出。停业期间届满后，应于15日内向地方主管机关申报复业。未依第一项规定报请备查或未依前项规定申报复业，达六个月以上者，地方主管机关应转报主管机关废止其筹设之核准、兴办事业计划之核定及执照。地方主管机关核准停业、复业时，应付之交通部观光局。第26条，观光游乐业因故结束营业者，应减负下列文件，向主管机关申请结束营业，并废止其筹设之核准、兴办事业计划之核定及执照。一、原发给观光游乐业执照。二、股东会议事录、股东同意书或法院核发权利移转证书。三、其他相关文件。主管机关为前项废止时，应付之有关机关。
观光游乐业结束营业未依第一项规定申请达六个月以上者，主管机关应废止其筹设之核准、兴办事业计划之核定及执照。第二十七条，观光游乐业开业后，应将每月营业收入、游客人次及禁用员工人数，于次月十日前、资产负债表、损益表，于次年六月前，填报地方主管机关。地方主管机关应将辖内观光游乐业之报表汇整于次月十五日前呈报交通部观光局。第二十八条，观光游乐业参加国内外同业联营组织经营时，应依有关法令规定办理后减负契约书等相关文件报请地方主管机关备查。地方主管机关为前项备查时，应付之交通部观光局。第二十九条，观光游乐业得建立完善解说与旅游资讯服务系统，并配合主管机关办理行销与推广。第三十条，观光游乐业依法组织之同业工会或法人团体，其业务应受主管机关之监督。第三十一条，观光游乐业之检查区分如下：一、营业前检查；二、定期检查；三、不定期检查。第四章，观光游乐业检查。第三十二条，观光游乐业经营下列观光游乐设施应实施安全检查：一、机械游乐设施；二、水域游乐设施；三、陆域游乐设施；四、空域游乐设施；五、其他经主管机关核定之游乐设施。前项检查项目，除相关法令及国家标准另有规定者外，由中央主管机关协调相关主管机关定之。第三十三条，观光游乐设施经相关主管机关检查符合规定后核发之检查文件，应标示或放置于各项受检查之观光游乐设施明显处。观光游乐设施应依其种类、特性，分别于显明处所述立说明牌及有关警告、使用限制之标志。第三十四条，观光游乐业经营之观光游乐设施应指定专人负责管理、维护、操作，并应设置合格救生人员及救生器材。观光游乐业应对观光游乐设施之管理、维护、操作、救生人员实施训练，做成记录，并列为主管机关定期或不定期检查项目。第三十五条，观光游乐业应设置游客安全维护及医疗急救设施，并建立紧急救难及医疗急救系统，报请地方主管机关备查。观光游乐业每年至少举办救难演习一次，并得配合其他演习举办。前项救难演习举办前应通知地方主管机关到场督导。地方主管机关应将督导情形做成记录并呈报交通部观光局备查，其任有改善之必要者，并应通知限期改善。第三十六条，观光游乐业应就观光游乐设施之经营管理与安全维护等事项，定期或不定期实施检查并做成记录，于一月、四月、七月及十月之第五日前填报地方主管机关、
地方主管机关必要时得予查核。地方主管机关督导辖内观光游乐业之检查报表会诊，于1月、4月、7月及10月之第10日前呈报交通部观光局备查。第37条，地方主管机关督导辖内观光游乐业之旅游安全维护、观光游乐设施维护管理、环境整洁美化、游客服务等事项，应邀请有关机关实施定期或不定期检查并做成记录。前项观光游乐设施经检查结果，任有不合规定或有危险之余者，应以书面通知限期改善，其未经复检合格前不得使用。第一项定期检查应予赏，下半年各检查一次，各于当年4月底、10月底前完成，检查结果应呈报交通部观光局备查。交通部观光局对第一项之事项得实施不定期检查。第38条，交通部观光局对观光游乐业之旅游安全维护、观光游乐设施维护管理、环境整洁美化、旅客服务等事项，得办理年度督导考核竞赛。交通部观光局为办理前项督导考核竞赛时，得邀请警政、消防、卫生、环境保护、建筑管理、劳动安全检查、消费者保护及其他有关机关或专家学者组成考核小组办理。第39条，观光游乐业对其雇用之从业人员，应时失职前及在职训练，必要时得由主管机关协助之。中央主管机关为提高观光游乐业之观光游乐设施管理、维护、操作人员、救生人员及从业人员素质，应举办之专业训练，由观光游乐业派员参加。前项专业训练，中央主管机关得委托专业机构办理之，并得收取报名费、学杂费及证书费。第5章，观光游乐业从业人员之管理。第40条，观光游乐业违反第15条至第17条、第18条第3项、第4项、第21条、第23条、第24条、第26条、第39条第1项规定，属重大投资案件者，由交通部观光局依本条例第55条第2项第3款、第61条规定处罚之，非属重大投资案件者，由地方主管机关依本条例第55条第2项第3款、第61条规定处罚之。观光游乐业违反第18条第1项、第19条、第20条、第22条、第25条、第27条、第28条、第35条、第36条规定者，由地方主管机关依本条例第55条第2项第3款、第57条第3项、第55条第2项第2款规定处罚之。观光游乐业违反第33条、第34条、第37条规定者，由主管机关依本条例第55条第2项第3款、第54条第1项规定处罚之。第6章，负责。第41条，依本条例第69条第1项、第2项规定申请观光游乐业执照者，应备具下列文件，向主管机关申请观光游乐业执照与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一、观光游乐业执照申请书。二、建筑物使用执照或相关合法证明文件影本。三、
观光游乐设施地籍套绘图及观光游乐设施安全检查合格证明文件。四、责任保险契约影本。五、公司登记证明文件。六、观光游乐业基本资料表。七、原依法核准经营文件。八、经营管理计划。第四十二条，观光游乐业申请核发、补发、换发观光游乐业执照者，应缴纳新台币1000元。但本规则施行前，已依法核准经营之观光游乐业，申请核发观光游乐业执照，免缴。其因行政区域调整或门牌改编之地址变更而申请换发观光游乐业执照者，一同申请核发、补发、换发、增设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者，应缴纳新台币8000元。但因观光游乐业专用标示形式经本规则修正变更之申请换发、除原增设者外，免缴。第四十三条，本规则所列书表、文件格式，由交通部观光局定之。第四十四条，本规则自发布日施行。